试看一下手，这一边分也不同，一个圆圆的哈，有个圆圆硬硬的。不吃啊？先把这个有啊，是每个爸爸妈妈出门的时候带给宝宝买。我说你健步如飞，我都跟不上你。我说你健步如飞，我都跟不上你。片和平记录看看。对，可以起来。必须在这里伸不这里吧？这里那个嘛，我手里把你麻药打好了，这里给你割掉，这里顺便把你松解掉。那今天来不及。今天来不及，要到手术里弄的。这个你不要有心理负担就好。没有。一定要去把它割掉就是啊。割掉化验一下。还有 B 超。开好了，跟他去给那个医生看一下。这个是腱鞘炎。哦。啊。这个是皮下的一个囊肿，囊肿，那我外面摸它是硬的，那么要做出来之后把它做个并检，就是看看它是不是不好的东西，不好的东西我跟你说的，好的东西就算割掉就割掉了，然后割这个时候再把那个腱鞘的也弄好，顺便把你弄掉，还要住院，住1天，就是礼拜二当天把你做的，礼拜二当天出院就好。住院的那个费用请问一下医生，我们今天提早先做一下检查。现在时间来不及了，下午1点半医生上班，下午还去拍个心电图和胸片哈。那个面馆哈，那边去看一下。我们桐庐这边还是很喜欢吃面的。牛肉面吧？不要，我先吃清清。我妈说想吃清淡一点的面，这看着正好清淡啊。大排面，我妈这个面太清淡了，给你加分。这个我不要，太清淡了。我不想吃，太清淡了。我不想吃。哎呀妈呀！好啦，去3楼，再去3楼做心电图。小外甥子的板不拖地嘞。先不要睡觉了，有点事的。好了，累的，这俺不抽了吧？啊，你抽这么一大块的啊？你这里面长的什么呀？长的是这个呢。长了个啥？你妈妈帮摸到没有？这么烫。还好。哎，哦哟，谢谢宝宝。这样个可以跟着妈妈摸了个赶紧吃哦。不是不用这懂睡着了吗？我妈说今天都来，这就没了是吧？对。赶紧吃着，就不用得花钞票了。这钞票上了的嘞。听到医生我懂事了，我啊心疼点钞票嘞。好些小问题，该看还是要看。那没了呢，在这里嘛，赶紧吃了。就是还有点痛啊，痛还是有点痛的呗。那还是让医生再看一下吧。好啊，我就怕你们不肯去嘞。去一下，放心一点。出门了。妈妈，你带个袋子是啥东西啊？苹果牛奶、口罩、苹果牛奶、水果、八宝粥。桂花好香啊！那边是桂花，这也是桂花。可能外婆要去地里看她的菜去了。青菜、萝卜。没得我等了嘛。大枣好多人啊！哎，你到哪里买的？有那个多少吧？不要苹果吃饱了。有呢，不能带苹果。给你吃一吃。这么多人都是带。爸爸妈妈出门永远不用担心吃的喝的。
我们直接去9楼啊。你好，那个我们是前几天约的，今天来做那个手术的了哈。好快呀！这都是好嘞，这一直没有嘞。那我把你那个弄掉。啊，拿这里了。等等看。我先打电话给你的，手那个上面没电话。好呀。哎，这没有了。这个是破了还是到别的地方去了？我就担心跑到别的破掉了是吧？破掉了，第二天就没有了。很早啊，都是囊性的血块。没有了，好了。他本来那伸不着呢，这里都时间的吧，以前干的都是时间的。啊，医生说没事儿，那我们就放心了。哎呦，那你就到那个住院收费处跟他们说你取消住院就可以了。哦，然后好，谢谢啊。先去弄好。好的。你好。对，取消一下住院。取消。哎，医生说不用做了。不用做了。对。签字没签？啊？对。那你要找医生签字的。不做手术最好了，大手术、小手术开刀倒是不太好。日期呢已经有费用了，那你打下来啊，我出院病人打下来，我给他暂解掉。要等他们上面再结一下那个费用是吧？有费用了你，这个2000块嘛先给你，等一下你要付多少嘛再付掉就好了。哦，好的。因为那天有那个验血拍片的费用有一场的费用了，所以要先结掉。哎呀妈呀！好麻烦，还得再跑上去一趟，等了半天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没事。你刚才我给你不是有一张那个住院单，你给我好吧？我们再做一下测血糖、测血压这些常规的操作。对，还是要走一下这个住院的流程了。对。我之前好像也没遇到过这种情况哈。很神奇。带着你辛苦一下。哎呦，没事。多少6点半后呢？6点半，还正常的。那就在医生那边不用再去了哈。那我再问一下医生，看看还有没有什么要签的字？那个什么出院记录什么要不要弄一个？哎，对。就现在我可以去结账是吧？对。然后还上来吗？你妈要在这里等那个药要发来给她就好了。哦，药。哎呀，早上最后一趟了吧？还好这个护士小姐姐的态度还蛮好的，人很和蔼和气的，很亲切。哎，不然我心里还是蛮有怨言的。又来了，这下好了吧？看一下，麻烦你啊。完成。这里有个床位费什么的，不太明白是为啥没住，为什么要记呢？没事了，啥事儿没有，折腾了这么久。彤彤给姨做什么呀？做生日礼物。耶，也真不错哎，给姨做了一个双层蛋糕啊，真好看，我觉得姨肯定会很喜欢。妈妈，我还要做个。还要做一个啊？